位于柔寺密嘉伟大道的洪德品味酒楼装饰一新，隆重开业。洪德品味酒楼将为大众提供正宗美味的潮粤大餐，请看报道。洪德品味酒楼装饰一新，富丽堂皇，则即日举行了隆重的开业庆典。当天，锣鼓喧天，醒狮献瑞，加州众议员周本利、国会议员赵美心的代表，蒙氏市议员陈赞新、美侨联主席马素荣、全美华人协会洛杉矶分会会长关建荣、罗省中华会馆主席方杰洲、马培道、监事长环中燕珍、洪德品味酒楼合伙人徐刚健、司徒健以及工商企业界的精英一同出席，并为开幕仪式剪彩。今天呢，我们开幕仪式呢，也邀请到非常众多的一个州议员呢、当地市议员呢、当地政要、当地侨领啊、当地民众啦、为我们参与剪彩，我们非常感谢他们。洪德品味酒楼经营正宗美味的潮粤湘菜，宽敞豪华的大厅、高级 VIP 卡拉 OK 包房，为大众带来享受美食的舒适环境。我们洪德品味呢，就是说以粤菜为主啊，就是说我们有那个茶点、晚餐、宵夜，我们还有筹备了非常好的一个 VIP 房间，非常宽广的一个大房，还有专业的卡拉 OK。环球东方记者洛杉矶采访报道。